奖啊，获了一个奖。然后今天呢，我想把这首歌也送给你们现场的朋友们，好不好？然后最后一首歌能不能把你们的闪光灯打开？你们就该我直播间看吧，不开了，卡太卡了，现场。我们一起来，万荣姐太卡了。看到满整片的灯光的海洋，好不好？来，一首《熠熠的光》送给大家。直播呢？来，家人们，熠熠的光，二幺三，走一波，来。你是否曾经怀疑你的方向？来，直播间说的家人们，二幺三，走一波。心上跌跌撞撞，你是否面对变化不安？对，咱家此时此刻，我希望来咱家飘飘飘，小礼物走起，小花花，咱家不要停，来一起走一走。我已经遍体鳞伤，再多你都有怎样？来，咱二幺三的家人们支持一下飘飘，支持老板这首《熠熠的光》。我独自夜漫山庄，凭着带刺的倔强，赤脚踹开命运的那扇窗，我也做你熠熠的光，为你闪亮，让你看到希望在身旁，燃烧的滚烫。我也做你熠熠的光，光芒万丈，心情释放能量，在照亮我一生不可。你所有梦不梦想都有答案，你相信你的相信才有希望。手机太烫了。你摇着摇着摇到黑额头上，老板嗓子都哑了。在大雨敲醒，被光点亮，听音乐又在走向，我看着千万的目光，挥舞的手上。啊，我们扣二幺三，自己家人知道。谢秀秀秀姐。我是自己的太阳，如愿以偿，我自愿的歌唱。我要做你熠熠的光。谢谢河南月色，感谢十哥。让你看到希望在身旁，燃烧的滚烫。我要做你熠熠的光，有我。光芒万丈。谢谢谢小姐。心情释放能量，在张扬。移动还可以，移动。我一生不可挡，练习和林总教的飞翔。谢谢谢老板，这首熠熠的光，一首照耀的家人们。有请我们的主持人。哦，太好听了，天哪，太棒了，棒不棒？我说是棒。曹老师，你是我见过真的特别有激情的主持人。真的吗？真的。天哪，我们唐老师都这样夸奖我，我感觉自己好像哎呀，好像特别特别的开心，大家能感受到我的开心吗？好开心好开心，今天真的是非常非常高兴，非常非常开心哈！我们唐毅老师和他的团队，我们的众多的歌星来到我们的新干，为我们带来了这么多这么多好听的歌曲，可以说让我们新干体育馆变成了一个欢乐的海洋，变成了一个歌的世界，太棒了！在这里也祝愿我们的新干香包博览会越办越好。是的，那么在这里呢，我也想让我们唐毅老师和我一起为我们的新干香包点个赞，为我们的新干香包加个油鼓个劲，好不好？好，香烟新干包容天下，新干香包你值得拥有，我们一起来说好不好？还没说，一起来说，一起来说，一起来说，来，香烟新干，我们一起，哎对，最后一句怎么说？新干香包你值得拥有，好，来。一起来说好吗？一起来好不好？来，香烟新干，包容。
开心哈、哦。那么欢乐的时光总是那么的短暂，但是我相信今晚美好的回忆一定能够留在我们现场以及我们直播间所有观众朋友的心中。我们今天非常的开心，那么我们也期待我们的唐一老师和你的团队能够经常到我们的新干来。好，紧紧握着情话，心无雕刻着寂寞，就好像我无助的魂魄，纠缠过往孤单深深，转身谁也带不走，一我一场欢乐，啊咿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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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咿呀咿呀咿呀咿哟，啊咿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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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咿哟，啊咿呀咿呀咿呀咿哟，卡根本就播不了。紧紧握着情话，心无心守着承诺，离别总算是一种赌博。太卡了。记忆又要反复涂抹无法愈合的伤口，一旦回头画上了沉默。再来一遍。紧紧握着情话，心无雕刻着寂寞，不播了。就好像我无助的魂魄，纠缠过往孤单深深，转瞬谁也带不走，你我一场换不醒的梦。谢谢你，谢谢。啊咿呀咿呀咿呀咿，老板还得上台。啊咿呀咿呀咿呀咿哟，啊咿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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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他妈剩几万人了还不下？谢谢。还咋播呀？我问你们，还咋播？他要再上的话，一会儿他妈剩两万人了，一万人了。我喊新哥，你们还不知道咋回事啊？一起帮我喊，加油，好不好？新哥，你们咋的不下播？你们喜欢听啊？加油！我爱你，新哥，坐来相亲。我爱你，新哥的兄弟姐妹。我爱你，新哥母亲。哦，谢谢，谢谢邓志勇老师啊，感受到你对家乡的这份。我们依然可以相聚在我们的新干，因为新干除了我们的香包之外，还有更多的是我们新干最最热情、最最豪放、最最淳朴的新干人民，欢迎你的到来，好不好？好，谢谢现场的每一位朋友们的掌声、尖叫声。那我们，你们也要唱歌，大家都想唱歌。好，我们的晚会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那么各位呢回去注意安全，也带走自己的随身物品。再次感谢大家的参与，也感谢所有现场工作人员辛勤的付出。就我直播了，感谢我们的老师，感谢我们所有的演职人员，谢谢大家，晚安。工作人员还有主持人辛苦啦。好，晚安，晚安，晚安，拜拜。哇，我们下次见了啊。好嘞，鼠妹。是啊，我要回家养胎了。快去吧，我拍一会儿。好嘞，不拍张照片啊。要拍个照。你知道唐毅怎么说的，唐宝？等我宝宝生下来看他。赶紧帮我拍着。唐毅说那小鬼怎么又送来，我说小花痴。能不能一万人，家人们能上一万人吗？下来，下来，下来。
欢迎，来，大伙们来，下来，下来，来跟你的，跟你姐姐合个影。我们也是粉丝啊，我们还是老乡啊。我们老板这里工作人员好少，不要。走。我们跟张老板就是合个影嘛，小何，你帮我拍照吧，后面拍着了呀。那个没多人啊，就几个人。给我导一导，我们这老妹知道的，懂吗你？啊。OK， 再来一个。哎呀，我的妈呀！今天晚上看死了这些人。我到时候发群里。你帮我拿一下老板那个包，看上面有没有。上不了一个人，卡，卡一个卡。好心，妈妈跟你一起，要爸爸跟我一起找一找。这里，他下播了，嗯啊。唐总，邓正凯，状况好。能跟着不？家人们呢？来吧。不让了吧，拜拜是唐毅，就出来的。好的，我在哪里啊？可以，我们可以一起跟上去吗？我就脸皮厚，撵我也没走。哎，你先问我。直播间。8000-9000人。哇塞！在直播间。嗯。我是本地的。我不是，我们是一起的。是的。我们跟着干啥？哎呀，就是卡呀，现在。看着没，我就得脸皮厚啊！大哥撵我没走。你看，又蹭一会儿，那可不咋的。刚才大哥给我个眼神，让我别跟了。
我一寻思，那么他们都跟着我，干啥不跟呢？我就脸皮厚了，我就没走，爱咋咋地，我就没走，我就没脸皮厚，爱咋咋地，我就偷瞄了啊。刚才撵我来呢，撵我，我们又跑回来了，跟着他们都跟我，干啥不跟呢？再说，我就脸皮厚，我别的不厚，就脸皮厚。我不看大哥眼神，他瞪我，我假装看不见。真的，他瞪我，我也看不见。哎，爱咋咋地。啊，他眼神瞅我，杀我，我就假装没瞅着呗。那我就当看不见，哎，咋咋地。这把完事了，来吧，直播间所有的美眉大宝们，咱们那个我这不要脸的精神，咱能给小飘的咱家也占个榜吗？啊，家人们，来吧来吧，来我出发，干正法，快来跟老师合个影，咱家花花草草的，咱家小礼物的宝贝们。咱得给飘的咱家占个榜来，我相信直播间快一万个人，咱家能有500个人占榜，能有500个人占榜，宝宝们，能有500个人给飘的咱家占个榜吗？刷你的抖音，来来来来，500个人占个榜就行，家人们，500个人好不好？好，谢谢，谢谢，辛苦你了。有没有500个人占榜就行？看我能蹭到一个。不是老板你拿不走，我替你拿一个呗。我拿一个，你拿我替老板拿一个。我又差一点。不是老板关键不拿不走吗？我替你拿。哎呀，我又成个香了，我又成个香了。哎，那我这个男的更好一点，男的、这个质量更好。哎呀妈，太好了！拿哪个？拿一个蓝色的。啊，拿俩，我来。太好了，拿俩，走。啊，拿俩。哎呀妈，家人们，拿俩，啥事儿啊？这是呀？都没有我帮你。哎呀，家人们，这啥事儿？拿俩。哎呀，拿俩，家人们，毛整仨回去好吗？不是，关键老板不要吗？他不要，我要拿手就行了呗，咱说。家人们，我尖不？家人们，就是我尖不尖就完了。那咋不要呢？老板，你不要，你不好拿，我拿呗。咱说，我多多少少爱占点便宜，这次又没白来，这是。就走了，就走了。孩子，我在等一下你，孩子，我在等你。好。不跟了，拜拜，老板。嗯。啊，我整俩，厉害不？家人们不让我跟了，这把是真不让跟了。哎呀妈呀，家人们呢，我这次没白来呀。老板让我拿个蓝的，要我拿红的。哎呀，快回去，我怕他又问我要回去。家人们，我赶紧回去吧，家人们，赶紧回去。我再不回去，一会儿他们这长办方说糖一没要，你给我要回去咋整啊？家人们，咱拿回去吧。妈，快点走，快点走，快点走。